Your hand stretches over us. We're covered by your shadow. Your hand is what we can trust through the wild. Your arm reaches out to us. We're sheltered by your power. Your voice is what we can trust in the wild. And the fierceness of the wild is the highway. 祝福你百年好。邀请妈妈也献上你的祝福，祝你幸福又快乐，谢谢妈妈。早生贵子，多生几个。甜甜蜜蜜，永浴爱河。祝宝宝永浴爱河。祝老婆，幸福一辈子哦！我会陪你一起走过下半辈子。我们第一关就是爱的大告白，请新郎说出十个非娶新娘不可的理由。计时开始。可爱、大方、善良、不幽默。不幽默了，没有，好，对，哎，功课厉害，帮我跑底。他输几个了？有没有要说买秒数？有没有？有没有多买秒数？有没有？好，那我们直接进惩罚。对啊，只有我是要停住。然后，第二关是爱的主打歌，请唱出十首歌词内有"我爱你"的歌。我爱你，爱着你，就像老鼠爱大米。对你爱我。哎对，我们此处贿赂，我们此处贿赂，我们此处贿赂，贿赂。你们要贿赂？贿赂五首就好。我决定爱你一万年。好，该上。你不是乐音系的，快点。对，因为我们看中文。我们的惩罚是，请你用帅气的姿势冲破这个保鲜膜。好了，一、二、三。可以，辛苦了。爱妻宣言。老婆烦恼时要搏命演出，老婆不在时要朝思暮想，守身如玉，不得有偷鸡摸狗之行为。我们的新娘满意吗？可以。好 ，OK。前世的500次回眸，才能换得今生一次的擦肩而过。我想，我一定是前世非常努力，今世才可以遇到你。7年之前，我一看到你就知道你是我那个最想要的人，所以我才一直想要把你约出来聊天。那聊着聊着，7年也过了。我很谢谢你带给我的幸福快乐，所以现在我想用我的下半辈子还给你下半辈子的幸福快乐。你愿意嫁给我吗？我愿意。建选晚间，祝你们百年好合啊，也早生贵子啊，日往后的日子，希望建选能照顾晚间啊，我就将晚间托付给你的啊，夫妻要好好和睦相处啊，你们两个我说过都是人才，人才要惜人才啊，要互相疼惜对方。爸妈。谢谢你们照顾婉娟这么多年，你们辛苦了。那接下来就交给我，我会负责照顾他们。那从今以后，你们不是少了一个女儿，你们是多了一个儿子。那我们会一起孝顺你们，一起我也会照顾他。谢谢。之前，妈妈要交代一件事情，常常陪婉娟，常常回家。
记得完全你要跟金贤一起孝顺他爸爸妈妈。妈妈祝你们早生贵子，百年好合，永远快乐。爸爸妈妈，谢谢你们养我到这么大。我今天要结婚了，然后，我希望你们能照顾好自己的身体。祝你们之后身体健康，万事如意。我会常回家看你们的。